種子》，作者李廣田。把一粒笑的種子深深地種在心底，縱是塊憂鬱的土地，也滋長了這一粒種子。笑的種子發了芽，笑的種子又開了花，花開在漸着的樹葉裏，也開在道旁的淺草裏。尖塔的十字架上，開着笑的花，飄在天空的白雲裏，也開着笑的花。播種者現在何所呢？那個流浪的小孩子，永記得你那偶然的笑，雖然不知道你的名字。